全球的疫情现在是呈现加速蔓延的趋势。那么世界卫生组织正式警告，已经到了准备应对全球大流行的时候。2月24日，韩国新增新冠肺炎确诊病例231例，并出现了该国的第八起死亡病例，累计确诊人数已经高达833人。大邱依然是韩国疫情最严重的地区，大部分新增病例都来自于当地的一家教会。특히대구의경우검사결과나타나는확진환자의발생규모가커서이지역의지역사회전파를효과적으로차단하지못한다면향후전국적확산으로발전할가능성이큰상황입니다由于疫情严峻，韩国国会已经决定关闭国会主楼和议员会馆24小时，进行全面消毒，并将传染病警戒水平升到最高级。日本周一新增11起确诊病例，加上钻石公主号邮轮以及撤侨专机上的确诊病例，日本全国的总确诊人数已经达到851人。香港24日新增5起确诊病例，累计确诊人数达到79人，其中2人死亡。中东的新冠疫情也急速发展。伊朗卫生官员称，截至2月24日，伊朗的确诊病例已经达到61例，其中12个死亡病例。不过，库姆市的一名议员透露，该市已经有至少50起死亡病例，远远高于政府公布的数字。伊朗的邻国伊拉克、土耳其、巴基斯坦都已经关闭了与伊朗接壤的边境，阿富汗也终止了两国的空中及陆路交通。尽管如此，24日当天，伊拉克、科威特、巴林、阿曼和阿富汗都传出首例确诊病例，其中科威特、巴林、阿曼和伊拉克的患者都是由伊朗入境。以色列也确诊了从日本钻石公主号邮轮上返回的第2例新冠病例。北美的新冠疫情相对稳定，美国疾病控制与预防中心2月24日称，美国的新冠肺炎确诊病例共53例，其中36例是从日本钻石公主号邮轮上撤回的美国人，3例是从中国武汉撤回的侨民，其余14例为本土出现的病例。川普总统周日表示，美国对疫情的发展非常了解。Yeah, we're very much involved. We're very, very cognizant of everything going on. We have it very much under control in this country. 加拿大卑诗省周一宣布确诊了第7例病例，与上周四确诊的女性患者有过密切接触。目前加拿大全境共有11起确诊病例。世界卫生组织周一向全球发出预警，要做好准备应对新冠病毒在全球的大流行。Now is the time to prepare. So we're in a phase of preparedness for a potential pandemic. That doesn't stop anyone doing what they need to do. We've had enough countries now import disease. It is time to prepare. It is time to do everything you would do in preparing for a pandemic. 新唐记者乔安综合报道。